大家好，我是叶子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生姜的做法，暖宫暖胃，可治感冒止咳嗽。首先我们准备新鲜的紫姜，去皮。去皮之后清洗干净，我们给它切成薄片。切好的生姜片，我们给它清洗2遍，给它去除一些辣味，然后沥干水分备用。这里我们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盆，将沥干水分的生姜片倒入盆中，然后我们按照1斤生姜、1斤白糖的比例将它抓匀腌制。抓匀之后，盖上保鲜膜，冰箱冷藏腌制1天左右。腌制好的生姜会出很多水，我们连汤带汁倒入平底锅中，用锅铲平摊，开中火煮。煮开之后，我们不停地翻搅，直到它粘稠起大泡。像这样子，我们就开始关火了。关火之后，不要停止翻搅，一直翻搅它，直到它反杀，我们就可以了。每一片生姜上都包裹着糖沙，就做成了。一款美味的冰姜就做好了。冰姜并不冰，不仅如此，它还具有暖宫暖胃、治感冒止咳嗽。因为它浑身雪白，像裹着一层冰雪一样，所以才得以冰姜的美名。而且它制作简单，易储存，吃上半个月都不会坏。喜欢就一起试试吧。关注叶子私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